我们刚刚介绍，不管是一个散步图，好，我们去看到关系，散步图可以找到关系，然后呢，去说明说销售跟利润对于这家公司来说，它其实是一个正比的关系，销售越高，利润会越高。好，了解了这个关系之后呢，那我们就会想要去知道，就是说，那好客户跟不好的客户，对我们公司，对我们公司，就先做完分群之后，我就可以，例如说，当我新产品发表的时候，通知那个好的客户来跟我们公司去做往来。好，那如果说今天还有动态散布图，这都是很棒的，可以看到他的行为模式，各年的表现。当然如果他是往右下往下或是往左下跑，这都是很不好的情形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从中去了解我们应该怎么样做一些政策的拟定，这都是很重要的事情。好，那当然期待希望，我希望你们真的能够拿到你自己的资料，自己的数据，然后再使用我们现在所提供，现在告诉销售各位的 BI 工具，然后就画出一些视觉化图表，然后去做一些政策的拟定，可以吗？那我们接下来，刚刚是不是介绍了这个动态行为模式？我们来去看一下地图好了，地图。其实地图是在做地理资讯分析，地理资讯分析，例如说这边它很棒的地点，它很棒的地方是，当你点选城市或国家，这它都可以辨识。好，例如说当我点选城市，我想要知道说各城市的销利润好了，各城市的利润。好，所以点选城市，你看他就直接帮我去跑地图了。但是这要请各位注意一件事哦，你一定要有网络哦，你一定要有网络。我只是点选城市，他就直接帮我画出地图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很棒吧？再来，其实他用的是这个地图。接下来呢，假设我们勾选什么利润，它会自动把利润放到大小这边，大小就是圈圈越大代表利润越大。好，圈圈越大利润越大，可是现在是不是都挤在一起了？所以我们是不是要把它稍微放大一点？如何放大地图？要用你的滚轮来了。如果你没有滑鼠怎么办？那个几号的学长没有滑鼠的学长，你要怎么办？好了，反正我只要告诉你，这个滚轮往前推，它就变大了，可以吗？往前推它就变大，那往自己这边回来，它就是显示的比例就是缩小。其实我应该讲刚好颠倒过来。好了，所以在这个地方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比较大的原点，上海，还有什么？天津，可以吗？还有像这边还有一个比较大的点，北京，这边西安，下面是这个。
深圳、广州。好，那你要记住一件事哦，你要记住一件事，就是因为城市，举例来说，这个城市叫做釜鱼，它是不是划到韩国去了？其实它的超商全部都在大陆境内。好，所以这个釜鱼划到韩国去了。如果说我们在画地图的时候，建议哦是画那个国再加城市。例如说好了，台中市北区合在一起去画图，你不要台中市归台中市，然后北区归北区，因为同样都叫北区的，基隆市有北区，台南市有北区。好，所以这点请各位稍微知道一下。那地图，我觉得顺便教一下筛选好了，因为这里面是不是很多点？我们把那个利润在50000以下的过滤掉，所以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筛选，请把利润，有看到利润吗？利润，好，一点选这个利润，这个往下箭头，二，请改成大于50000，5 1 2 3 4，然后套用筛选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大于五万，它是不是就呈现在这边了？因为你分析那么多个点，要无非是要去看说它有没有趋近于沿海，还有它有没有集中。好，那在这边我们只看500的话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这两个城市好像靠得蛮近的哦。然后这边有看到上海，然后深圳、广州。好，这样可以了解哦。这也是另外一种地理分析，就是当我们今天想要去看那个比较大的量的主要城市分析。好，那这边有看到吗？青岛超过50000，然后洛阳还有西安，所以它这边大于50000的就只剩下1 2 3 4 5 6 7 8，八个城市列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这只是另外一种分析，给你们参考一下。好，请稍微注意一件事哦，在做地理分析的时候，你看，当我点选行为模式，再点回来地理分析。好，比如说我把这上海放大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我再点行为模式，再点地理分析，你有没有发现它又缩小回来了？所以如何去显示固定，我就是要这样子的比例，我不要再动来动去了。了解我现在要跟你们分享的，就是那个地图不要随着它又改来改去之后又变化。好，所以这个锁定地图的 XY 轴怎么做呢？点选格式，锁定长宽比，不是这一个地图控制项的这个自动缩放，请关掉。是地图控制项的自动缩放，请点关闭。这个时候呢，假设当你已经锁定好了，我就是要呈现这个地区，然后你再点选行为模式，再点回去地理分析，它是不会改变它的那个显示比例的。所以我只是要特别提醒你有这个功能，锁定我们的一个地理的视讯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再继续来观看咯，因为刚
其实地理，我现在我看到，我不晓得你们知不知道那个，像我们在研究登革热这一个个案病例在哪一个县市的哪一个行政区，然后我们会去研究它有没有扩散性，扩散知道吗？所以在一段的时间它有没有扩散，其实地理分析就是很好的一个分析的方法。那最好是结合时间，因为一定要有时间的相关性嘛。好，这也是另外一套软体可以做到，这一套软体它就不能做像地理分析里面，地理分析有没有看到那个播放轴？没有，这边没有播放轴，就没办法去做那个连续时间的一个扩散性分析。好，这提供给你们参考。